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现在有甲、乙、丙三个人哈，一起到冰店买这个红豆冰棒跟鱼头冰棒，三人共买的数量哈，跟总价分别如这个表，其中有一个人总价算错了，这个人是谁？好，我们假设哈，这个甲的话哈，红豆冰棒买的什么呢？这个是价目表。他买了 X 个人，假设 X 个，红豆冰棒买了 X，鱼头冰棒买了 Y 只嘛，那么呢，这个甲应该付多少钱？就12X 加上18Y，这个是等于504元。那乙呢？乙的话，红豆冰棒买了呢，这个16个，这个是价钱呐。假设哈，这个红豆冰棒一只是 X 元。鱼头冰棒一只是 Y 元，那甲红豆冰棒买了12只12X，鱼头冰棒买了18只18Y，啊加起来要等于504元。那乙的话哈，红豆冰棒买了16只16X，加多少呢？加这24Y，这个等于648元。那丙的话哈，红豆冰棒呢？买了14只14X，加21Y，等于588。好，那我们看看哈，一定有两个方程式哈，它是符合的。啊，其中呢一个方程式跟人家不一样。我们看第一个方程式的话哈，这可以约掉六了，通约掉6，6×12嘛，638。等于多少？6，6×8是48，6×24，它这个可以约掉8，8×26，8×3×24，等于多少？88×64，8×1=8，这两个就不一样了，所以这两个呢，一定有一个是错的。好，那我们看看这个，可以约掉7，7×24。7×3=21，等于到1+7，7×8=56，28×7=28，这两个是一样的，也就是说，甲跟丙的话哈，那个钱算出来的钱数的话哈，算出来的钱算出来的那个算钱的方法是一样的，所以呢。也就甲如果没有算错的话，甲如果没有算错的话，哈，丙也没有算错了。那甲如果算错的话，丙也跟着是算错了。但是他说只有一个算错，那就他，因为他跟人家不一样嘛，所以他的话算错。如果他说有两个算错，啊，当然两个算错的话，也很少有机会，就是说那两个算错的地方是一样的。不过他现在是说有一个算错，有一个算错，当然就是他，所以的话呢是乙是算错了，所以乙算错了，乙的话呢那个钱数算错了，这个人就是乙啊。